上次说到这年轻的小伙子非要跟王进比武不可，事情逼到这儿了，王进呢只好把扔过来的这条棍在手中一接，他前脚虚后脚实，斜身亮了个童子方门式。小伙子，请吧。这小伙子一看王进拉开架势了，他把这棍往空一举，单腿提起，这叫朝天一炷香。他喊了一声看棍，这一棍向王进就砸过来了。紧接着就听见好像雹子砸碾盘一样，噼噼噼噼一阵乱响。这棍那像雨点一样是接连进攻啊。小伙子心想，不出5、6棍我就把你得砸趴下。可是他没想到2、3、10棍打过来了，对手只是边搪边退，一棍也没打上。越没打上，这小伙子越急，越急这棍进攻越猛。打着打着，这王进扭转身，右手拉了这棍，快步撤退。小伙子一看，怎么你要跑啊？没见真输赢呢，跑了怎么算呢？他急步紧追。就这功夫，王进突然一转身，他右手棍滑地腾空，嗨！这棍从顶上带着风就下来了，呜！小伙子赶紧双手举棍往顶上这么一架，开！可他没想到，王进这一棍砸下来，那是雷声大雨点小，喊得凶落得虚。棍下来之后，他一看小伙子使劲往上这么一架，他突然把棍往后这么一抽，往前又这么一捅。这捅正捅到这小伙子左胸大肌的上部那锁子骨上，这小伙子脚下失去了平衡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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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往后倒退。其实啊，倒退几步他就该坐在那地下。这小伙子自尊心很强，他还想着不认输，他想退几步还能站住，两条腿紧着往后倒饬，越倒饬越快，越倒饬越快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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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往后退了16、17步，先蹲下，最后还是坐下了。王进赶忙上前搀扶，哎呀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摔着哪儿没有？王进一搀他这功夫，他才发现这光膀子的小伙子前胸跟后背上刺着好几条龙。感情在宋朝啊，人们有一种纹身的习惯，就是在这皮肤上啊刺上各种各样的花，而且有专门搞这专业的刺花匠人。这些刺花匠啊，水平当然是有高有低了，找他们刺花呢，你得花钱。被刺花的人呢，多都是些个兵士、彪悍勇夫、游侠青年，他们刺上这玩意儿啊，好像是在向人们显示自己的个性啊，所以有往你身上刺虎的，有刺龙的，还有刺蛇的。据这个古代笔记小说记载啊，还有的前胸后背整个刺了一幅山水人物画，那大概是爱好美术的。还有的呢，从脖子往下，从前胸到后背刺了白居易的30多首诗，整个一个大诗人。眼下这小伙子呢，他身上刺了9条龙，大概是显示他如生龙活虎吧。可是现在这小伙子是满面羞惭。王进正要往下说2句安慰他的话，旁边有人说话了：嘿嘿，怎么样，碰上对手了吧？这叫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呐。王进往旁边一瞧，说话的正是刚才在长院上拜见过的那位史太公。哎呦，太公，您还没睡？嗨，我呀，天天晚上要偷着看看这孩子练功。今儿个您这武艺可给我大开眼界了。哦，那这是？这是我的犬子，他叫史进。您没看他那身上刺得花里胡哨的吗？大伙儿给他送了个外号叫九纹龙。王进一听，
心想这是怎么说的？吃着人家，喝着人家，又住着人家，最后还把人家孩子给打了，这事儿办的可是太莽撞了。王进这阵儿是一脸的抹不开，一肚子不得劲儿。哎呀，太公，这真不知道这是令郎公子，方才我可多有冒犯了。哎，壮士，你不必过意。我这个孩子自幼习武，最爱耍枪弄棒，请过几个老师，但都够不上名家。今天呐，我一看您，这可是出手不凡呐，一定受过名人指教，高人的传授啊。我有句话，可不知当不当说啊？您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在我们这个土庄子上多留几天，我想让我这孩子拜您为师，跟您学学武艺，不知尊意如何呢？王进心想，这位太公你怎么会知道我是在逃的禁军都教头啊？我要在这儿住下，一旦走漏风声，就没有我们娘俩的活命了。太公，您的盛情我求之不得呀，只是我有要事，得要赶回延安府去，不能在路上耽误时间。这样吧，您等我到家里边安排安排，然后再到贵庄上来打扰。史太公一听，人家这是不想留啊。那好吧，既然壮士不肯留，那我就盼着你早点回来啊！好，我一定早回来。就这样，他们又先谈了几句，史太公领着史进走了。王进呢，回到屋子里边休息了一夜。第二天早晨鸡叫头遍的时候，王进正要起床，忽然听到老娘在床上呻吟。哎呀，娘，您怎么了？进儿，娘恐怕要不行了啊！王进赶紧穿好了衣服，来到娘的床前一看老太太面色蜡黄，冷汗淋淋，手捂着胸口，紧咬着牙关。王进一看知道了，娘的老病又犯了，心口疼。其实那年头医学不发达，老太太得的这病就是咱们现在说的这冠心病，一路颠簸，担惊受怕，心情紧张，着急上火，促使这老太太犯了心绞痛。王进是个大孝子啊，一看娘病了，这一急可非同小可，怎么办呢？这荒野山村的往哪儿找大夫去？急得王进开房门出来，这就要找人求医。还真巧，一出门正碰上史太公。他当着史太公把这事一说，史太公一听，我知道了，壮士别急，我这村上还真有个好郎中，不管什么病症，几副药下去是立见功效。方圆180里的病人骑着牲口赶着车到这儿来找他看病，人送外号叫刘高手。我呀这就找他去。哎呀，如此说来，那可就劳您大驾。出门在外的人难免有个天灾病业，这算不了什么。史太公一会儿的功夫就把这刘大夫给找来了。这刘高手到这儿给老太太诊了诊脉，开了个方子，说这老太太病不轻，得吃几副药，还得多将养几天，不然的话还有再犯的危险。王进一听为了难了，这是借宿人家呀，怎么好久待不走啊？这个时候史太公好像看出来王进的心思似的。王壮士，令堂病重，可不能再走了。我这儿居有闲房，食有精米，安心在这儿多住些日子啊。老太太什么时候好了，你再登城。天大的急事你也得放放，别的你什么也别想，好不好？王进一看事到如今，也就只好如此了。天到中午，有位庄丁在县里边把药给抓来了。王进给钱，这庄丁说什么也不要，说庄主都已经给了。
到了傍晚上的时候呢，庄主派人给老太太又另安排了一个宽敞房间，收拾得干净整齐。王进侍候在床前。打这儿起呀，一日三餐有专人给送饭，而且给老太太还是另做的小灶，什么馄饨汤啊、龙须面呐、疙瘩面片、荷包蛋呐，做工精细，调味讲究，闻着香，吃着好。而且老太太这病号饭大多都是久文龙史进亲自给送来的。王进是个重感情讲义气的人呢，一看人家史太公与自己素无交往，萍水相逢，在老母病危的时候能够这样无微不至的关照，这自己心里边有说不出来的感激。怎么报答人家才好呢？王进心想，看来这世上不光是像高俅那样的人呐，总还是好人多。早知这样，老庄主提出来要让我教他儿子练功，还不如答应了呢。现在我倒想答应，人家不提这茬了。哎，日后图报吧。王进娘两个在史家庄，一转眼的功夫，半个月过去了。老太太病体痊愈，由于这饭是好，营养充足，比刚到这儿的功夫显得更硬朗了，脸上起了油了，头发也发了亮了，咳嗽一声，那底气都听着足。王进一看娘的病好了，那我们也该走了。史太公一听，马上给王进设宴饯行。在酒桌上几杯酒过去之后，王进向史太公表示自己一片感激之情。最后呢，自己主动的把话就引到史进身上来了。太公啊，令郎是个好坯子，按说您一提出来让我教他，我本应当答应，但是我没敢答应。为什么呢？我有我的难处啊。我觉得我要在这儿教了令郎，于我倒没什么，于您可是大为不利呀。所以我就推却了您的盛情。这回我要走了，我得跟您把这事儿说开了，您可别怪罪我。史太公最感兴趣的就是王进这几句话。哎，王壮士，我没听懂您这话的意思。您教了我的孩子，与我有什么不利呢？太公，实不相瞒，我是一个在逃的官府中的人呐。哦，您是从哪儿逃来的呢？王进当即把自己的身世遭遇整个的说了一遍。史太公听完了之后，给王进斟了一杯酒。来，干了这杯，为你逃出虎口，咱们庆幸一番。我呀，早就看出您这身武艺一定是来自名门高手，不是一般的人。闹了半天，您是80万禁军的都教头啊！不是高俅这么欺负您，您怎么会来到我这史家庄呢？啊，我看这也叫有缘千里来相会呀。王教头，要是这么说，我看你可就先别急着上延安府了。你想啊，那高俅一发现您弃官而逃，必定四处兴闻捉拿您。您与令堂母子两个人走得慢，这行文快马可跑得快呀。你们母子两个人在我这庄上又耽误了这半个来月，正好给他们又腾出些功夫来。现在你母子两个人要是一走，在此去延安府的路上还要经过不少县镇驿站呢，万一被人家认出来，难免被捉绑回去。到那个时候，恐怕你浑身是口也讲不清楚。像高俅这样的人，那都是本身无能，以害人为业的家伙，他能轻饶得了你吗？啊，你呀，听我的话，就在我这儿住着。在我这儿住着有2大好处：一，住着安全，我这儿荒野村庄，
这是官府不屑一顾的地方。即使有行文到这儿，我是庄主理政，谁能把你如何呀？第二呢，你走着也安全，在我这儿住一段时间，等风声过去之后，高俅拿不着你，他也泄了气了，你再走，这路上他不就安全了吗？再者说了，我的这个犬子还可以在您这高手之下学习个本领啊，长点见识。王教头，您看怎么样啊？王进一听，这史太公对我那真是关怀备至，恩重如山呐。就冲他给我娘治病这一节，我也应该留在这儿教史进武艺，报答他的恩情。想到这儿，王进说：“太公，感您盛情，我不走了，我要收史进这个徒弟。”太公一听，好，史进呐，快点过来，给你师傅磕头。打这天起，王进娘俩就算住在史家庄了。每天呢，王进早起晚睡，教史进练武，这可堪称是2、5更的苦功夫。史进好学，王进爱教；史进尊师，王进爱徒。王进教史进那是大18般兵器，小18般兵器，长拳短打，贴靠擒拿。转眼间半年多过去了，这史进的武艺可是大有长进。这史进呢，原本就有个挺好的基础，再经王进这位名师这么一指点，那真是如龙得水，如虎生翼。史进的这功夫可以说是超尘拔俗，与众不同了。王进一看史进的武艺在江湖上也算得上一名高手了，想到自己也该走了，因为这个地方毕竟不是久待之处。王进跟史太公及史进爷儿两个一提出来要走，这爷儿俩是一块挽留。史进说：“师傅，我看您就别走了，您投奔陕西老中经略相公那儿，只不过是为了落脚安身而已，诸事未必随心。我看呐，您不如就在我这史家庄住下来得了。我呀，管您终生的衣食住行，管保您是处处随心如意。”王进说什么也要走。史太公一看这是挽留不住了，好吧，王教头，你终非池中物啊，走就走吧。爷儿两个给置办酒席送行。史太公拿出来雪花白银100两，赠给王进作为穿资使用。史进呢，这半年多来跟师傅处的那是感情融洽，不知道送点什么给师傅好。送点什么呢？把一件自己新做的还没上身的，连土芯都没沾的织锦大红袍送给王进。再送点什么呢？送点吃的。这吃的得是有点地方特色的。史进就想起一个人来，谁呀？兔爷李。这兔爷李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人呢，姓李，叫李吉，专门会打兔子。离这儿不远呢，有座少华山。这李吉呀，经常上那山上去打野兔，不但会打，而且还会熏。他熏的那野兔味道鲜美，与众不同，人们都叫他3口不想家，就是说吃3口兔子肉连家都不想了。据说他这熏兔啊，一只兔子上边能出来5样味儿，有鱼味、鸡味、香味、辣味，还有甜味，就是没有兔子味。谁也不知道他怎么弄的。村子里边400来户人家，婚丧喜事请客送礼都到他这儿来买2只熏兔。据说有一年村里的李正给华阴县的县太爷送了2只熏兔子去，正赶上县太爷的孩子在那抽风，这孩子吃了一个兔子腿儿，这抽风好了。也不知是兔子肉的作用啊，还是正赶上那么个寸劲儿。史进就想到这兔眼里了，我找他去买2只兔子去，给王进带着。王进在这半年多，史进没想起来这件事儿，今天要走了，他想起来。
史进来到李吉的家里边，见了兔爷李，说明来意之后，这李吉眉头一皱。哎呀，我说史少爷，您来的太不是时候了。从我爸爸那一整辈儿到我这半辈儿，我这屋子里边没断过兔子肉，可就这些日子，我这屋子里边没有兔子肉了。史进说：“那怎么回事啊？少华山不倒就有的是兔子，你这屋子里边怎么会没有兔子肉了呢？”哎，史少爷，您大概还不知道吧？咱这少华山呐，别看上面有兔子，我可不敢去打了。没兔子哪来的肉啊？那你为什么不敢去打呢？哎，少爷，您还不知道吧？这些日子那山上可出了人物了。出什么人物了？也不知道在哪来了那么3位瘟神，把这少华山呐给占了。听说啊，还凑了不少喽啰兵，经常下来4乡8镇的乱划了，趁点宅子地儿的，这心里边都揣个小醋子，怕让他们给抄了去。华阴县的县太爷也真会弄，你倒是发官兵把他们给剿了啊，他不，他出告示说谁要拿住这仨寨主嘛，给3000贯钱的赏钱。这钱倒是好花呀，可拿命换那谁干呢？您光说让我上山去打兔子去，那要碰上那伙子人把我给抓山上去，您说我这家里边妻子老婆孩的不都得下背过气去啊？我宁可改行干点别的，这少华山我也不去呀。您呐，要想吃兔子肉，您等这仨寨主搬了家再说吧。啊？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怎么这件事我才听见说呀？嗨，您一天到晚就光忙着练功了，哪有功夫问这事儿啊？再说了，我听说那仨寨主啊，从来没上咱们史家庄来过，大概是他知道您这武艺。不过我可听说了，他们也想着要动您，没找着合适的机会。史少爷，您可留点神，别让这帮小子把您给暗算了。史进微微一笑，好啊，我等着他们。史进没买着熏兔肉，听了这么一个消息，回来之后也没跟师傅王进讲，主要是怕师傅挂心。王进呢，一切准备妥当了，让老娘上了坐马。史太公给王进又备了一匹马，母子2个人向史家父子告辞。九纹龙史进跟师傅呢，真是难舍难离呀，一再嘱咐路上保重。王进呢，也嘱咐史进要苦练功夫，不可荒废时光，特别告诉史进，咱们练武的人讲究忠义2字，你的一身武艺如果不能为国尽忠，也当为民尽力，不可以武压人，以强欺弱。史进说：“师傅您就放心吧，我绝不能败坏了师傅您的名声。”王进告别之后，跟母亲登城上路，向延安府去了。史进呢，回到自己庄上之后，这心里边总合计少华山上这仨寨主，这几个人既然已经想到我了，我就不得不提防着点儿。有道是好犬护4邻，好汉护3村呐。我史进会了一身武艺，最起码也得使我这史家庄不受他们的骚扰。史进想到这儿，把心里的这想法就跟史太公说了。史太公感情也听说过，说少华山上出了3个寨主。这老头啊，更有老头的招数。他杀了1只牛，宰了几只羊，把史家庄这400来户人家户主们都给招来了。干嘛呀？告诉乡亲们，一旦少华山上这伙强盗要是到咱们史家庄来，咱们大家伙不管是到了谁家，梆子响为号，全村出动，齐心协力，共保庄园。如果要是单打独斗的话，那当然由九纹龙史进出面。如果说他的喽啰兵都一起上，那咱们乡亲们也都一块上。大伙一听，好，这些乡亲们巴不得有这么一个带头的呢，
全村人一致响应。酒席散了之后，大家伙各都回家准备兵器，就等着听这梆子响了。大伙好都出动啊，等了2天没动静，等了5天没声音，1个月过去了，石家庄平安无事。有人就说了：“哎，我说他们怎么没来呀？”嗨，我告诉你，这山上的寨主啊，他也怕咱们庄上的使劲，一听说九纹龙，他们都不敢来了。大概是这么回事儿。村子里边人这紧张的神经慢慢的可就松弛下来了。刚一松弛下来，这村子里可出事了。怎么了？史进的父亲史太公啊，睡了一宿觉，第2天没起来，死在床上了。这回村子里面那刘高手刘大夫也没法治了。大伙都说呀，这老头啊，人家那是前辈子做好事修来的，睡死了，别人想这么死还死不了呢，这是最舒服最上乘的死法。其实啊，这老头大概得的是脑溢血。史进给父亲呢就操办丧事吧。史太公德高望重，全村的人都来给他吊唁。出殡的这天，送灵的队伍从村头到村尾，那是好大的气派。老头的棺材入了土了，这坟头刚抬起来，有一个庄丁慌慌张张跑到了史进跟前。我说：“史大郎，坏了，少活山上的强盗拉着队伍下山了，眼看着可就到了咱们村口了。”史进一听，哈哈，好啊，你们这是趁丧打劫呀，你们来得好。乡亲们，跟我走，敲响梆子，我会会他们这几个寨主。这正是一波未平一波起，按下葫芦飘起瓢。